嗨，各位，我是金川一。多亏了上一集各位的大力捧场啊，金川一声优系列马上第三集又出来了。EP3呢，我们的主角就是那个作用最多二次元后宫的男人松冈真澄。全力全开，松岡裕介です。对这个系列，虽然我应该还是会以聊女性声优为主，不过我个人喜欢声优是不分性别，男女同时的好吗 ？OK， 那松冈真澄这一世代的声优，在我心中有一个还蛮特别的地位，像佐仓绫音、毛野爱也都是哦。这些新人刚踏入业界的时候，我也正好开始追番，途中有一些名字会随着年月而日渐茁壮，但也有些可惜只能成为昙花一现的打上花火。而在这一堆人之中啊，松冈的故事或许是里面最接近虚构，可同时却无比写实的一个案例。他的成长之路充满了离奇的揭露、戏剧性的大起大落，还有一堆莫名其妙的可笑场面。简直就像是一部真实的轻小说那样啊。所以今天呢，我就来各位认识一位被广大乡民戏称为轻改专业户的松冈真澄。他真的宛如二次元般高潮迭起的声优人生。松冈真澄于1986年出生在北海道石胜这个山明水秀的地方，家里有四个小孩，一个弟弟，两个妹妹，他是家里的长子。可是他小时候并不知道的是，他老妈以前其实是千叶县黑道家庭的出身，年轻的时候是当地所有警官无人不知无人不晓的超级不良少女。三岁的时候，松冈有被母亲不小心拉到两边的肩膀脱臼的经验，在他心中埋下了深刻的阴影。母亲后来跟北海道的父亲相恋之后，一路私奔来到了北海道。据松冈所说，他是有一次跟妈妈去参加外公的丧礼，然后发现哇，怎么有这么多看起来有点凶狠的叔叔，才终于得知自己真正的身世。总之，松冈从小过着与大自然亲密接触的生活，然后也跟同年龄的小孩一样喜欢看动画。在差不多15岁左右的时候，松冈听到了 EVA 里面的石田章老师饰演主君的声音，第一次认识到了声优这种职业存在。但是呢，到高中为止，松冈一直都还想着要当一个汽车检修员，本人表示到现在都还没放弃这个梦想。一直到高三的时候，他才想说要来挑战一下人生，而跑去声优体验班上了一段时间啊。结果上着上着，竟然还真给他上出一点心得来了。可松冈被老师建议说，不去东京很难真的成为一位专业声优啊。于是北海道男儿松冈毅然决心到东京闯一闯。讲到这里，平时常看日本晨间剧的朋友一定知道，这就是女主角准备跟家人大吵一架，然后离乡背井到都市闯荡的时刻了。不用说，松冈爸非常反对儿子好好的修车员不当，跑去干什么声优这种没有保障的职业。最终松冈以学费全部自己负担，以及到22岁都还没有当成就乖乖返乡这两个条件，成功说服家长前往东京。松冈表示，那时他过着一边打杂工送报纸攒学费，一边上声优养成所半工半读的生活，一天平均只能睡3小时。然后这边我给大家看一个有趣的东西，这是大约10多年前日本播音演技研究所在校生座谈会的专栏封面。你们看看上面这三个人是谁啊？哇，那个时候松冈怎么这么瘦啊？怎么这么会打扮？然后隔壁这两位佐仓绫音、东山奈央，真的都还是很青涩，有没有？不过对于没有演艺背景、年纪也偏大，几乎可以说是半路出家松冈真澄来说，不拼到这种程度，真的是很难被事务所相中的。事实上，松冈现在的事务所 IM Enterprise 他第一次就没有考上。这时松冈他来东京已经有差不多快3年还4年多，真的就是22岁破在梅杰，有没有？2009年，松冈第二次挑战考 IM Enterprise， 这次要是再不上，他就真的得回老家修车了。结果呢，所幸松冈正式被事务所录取。同年，松冈也接到了第一份为动画配音的工作，也就是《东之伊甸》中20000个从尼特族里面选出来当偶像的裸男的其中一个。在哪里？在这里。不过出道说是出道啊，当上声优的前几年对松冈来说其实也没有轻松到哪里去，不管到哪一个片场都只能演男性 A、 学生 A、 玩家 A 这种龙套角色。对，你敢相信松冈配的这个路人角色，他的名字叫做 Kirito 吗？
有一次松冈来到一部名叫未闻花名动画的片场啊，一样是演龙套，可当时他听到饰演女主面麻的女性声优，她十分治愈人心的美丽声音留下了深深的印象。入行两年，通缉很多比自己还年轻的声优都陆续接到了重要的角色，比如说佐仓第一部主演的动画《食梦者玛丽》，松冈在里面饰演学生 A， 那时他又遇上了那一位声音十分治愈人心的好女孩，饰演女主角的好姐妹，但没关系，这还是没有很重要。这段期间，松冈也有去试镜过一些游戏的角色，例如某知名 Gal Game 的主角。那时他虽然还是没有入选啊，可是受到了游戏脚本家的赏识。他告诉松冈，这一次真的很可惜，但以后要是有机会，我一定用你。再来第二款游戏就非常重要了，这是一个在松冈心中占据特别地位的角色，因为这是他这一辈子接到的首个有头有脸的人物，偶像大师的御手洗翔太。こんなところで会うなんて奇遇だね。翔太这个角色的定位是一个充满才能、声音稚嫩的天才少年偶像。为了彻底还原这个角色呢，松冈还特地每一天都练习翔太的招牌动作后空翻。你们要知道，对当时还根本只是一个 nobody 的松冈来说，这完全是一个一口气向上攀升的机会。然而很不幸的，因为一切的天不时、地不利、人不和，御手洗翔太最终可以说是以一个风评最最糟糕的形式加入了艾玛斯的大家庭。原先以为是直升100楼的天梯啊，结果反而落得没往下掉到 B1 就该偷笑了的凄凉下场。松冈苦练的这个后空翻翻了个360度回到了原点，松冈的龙套打工仔生活依然持续。2011年的动画《神的记事本》的主角藤岛明海是松冈真诚第一次出演主角工作。《神的记事本》这部动画之冷门，我觉得我一定要用力的强调一下，因为我认真至今为止不认识一个跟我一样有看过这部作品的人啊。本作大体上是在讲主角普通高中生藤岛明海在因缘际会之下结识了萝莉私家侦探爱丽丝，而开始跟随他一起处理各种都市悬案的故事。松冈演绎的明海这位主角呢，说老实话是真的缺少了一点特色，尤其是当时在片场哦，松冈与他在业界最崇拜的大前辈松风雅也共演。然而在录音结束后，松冈却马上被松风前辈刁说：“你现在这演技，随便一个人都可以演呐！”直接吃了一记当头棒喝。但值得一提的是，到了这部动画，松冈终于有了与那位声音十分治愈人心的好女孩演对手戏的机会了。而那位好女孩儿正是毛野爱衣饰演主角的女同学小崎彩夏。メオちゃんいい子だね。なんか妹みたい。在差不多2011到12这段期间，由于事务所祖传的绑定策略，新人经常会有跟着直属学长姐一起出演一部作品的机会。而松冈那个时候的直属学姐就是日立洋子，她跟着洋子姐一起出演了很多像是《恶魔高校 DxD》之类的动画。洋子饰演女主角，而松冈则担纲了一个小反派弗利德塞尔德配音。还有同年的轻改动画《Campione 弑神者》，这部松冈饰演的是男主角草剃护堂，人家在里面就跟学姐有着大量的对手戏，因为日立洋子就是本作的正宫女主角啊，尤其是最终话两个人长达1分半的超激烈吻戏，亲到连嘴唇都流血，你就能想象当时松冈压力有多大哦。补充一下，接吻是本作补魔的方式，为什么我知道？因为弑神者我当年有追。哎，跟你们讲啊，早期那些免洗轻改分作，不也是该看的都有看过？谁都把年轻过好不好？然后2012也是我认为松冈职业生涯中最重要的一个时期。这一年松冈总算开始受到了业界的关注，疯狂的接到动画主角工作。其中有两个我认为是对于电击以后松冈发展方向来说影响最深远的作品。这一年他得到了他今后会用来大杀四方的二刀流双生线，而第一个角色当然就是刀剑神域的同人。スターバースト。
Dream。这里跟各位讲个故哦，差不多10年前，那时的中二屁孩小川一跟我的国中同学，正处于三天两头往安利美特跑的超铁阿宅期。那个时候，我们听说有一个写 VR 故事的小说家叫川原丽，他有2部作品要接连被动画化的，于是我们就冲去书局收了一整套的《加速世界》还有《刀剑神域》，然后到5、6月准备要放暑假的时候，我就看到了《刀剑声优》发表消息。雅斯娜、户松遥，哦，就是出波王女的拉拉嘛，这我知道。但是同人呢？诶，松冈真诚是个新人啊，声音比我在读小说的时候想的还要再粗很多诶。对，以我早期对同人的印象，我原本是以为他会是由女生配音的，你们知道。可是就现在我们都知道，松冈真诚饰演的同人是轻改史上最具辨识度的人物之一嘛，是当年众多中二屁孩眼中最帅气的黑衣剑。更是创造了无数到现在或许是黑历史或许是迷因的经典场面。而且我真的得说，松冈这个稍微有点沙哑的扁音放到这里意外的还蛮有说服力，封闭者这种台词给别人演绝对是尬到一个不行，只有松冈可以把它中和到一个刚刚好的程度，所以第一把剑帅气装逼酷歌声线Get。 接下来第二个角色是樱花庄的宠物女孩的神田空太。如果说同人带出的是松冈最装最外显的演技的话，那空太呢则是相反，在本作松冈展现出了他更加真实赤裸情感。好吧，我知道现在小朋友应该都没有看过宠物女孩，这里做一个简单的介绍。松冈饰演的主角空太原本是一个非常典型没有任何理想抱负的普通少年，直到玩进怪人云集的樱花庄并和命运的少女毛野真白相遇之后，他心中慢慢萌生出了制作游戏的理想。可身为半路出家普通人的他，是无法跟其他樱花庄里面的天才一样年纪轻轻展现出过人的才华的，于是空太必须一步一步在沮丧还有失望中前进。这边这个空太得知自己被刷掉时展现出的懊悔以及不甘心，不知道在演出这一段的时候松冈是否有把很多自己私人的情绪给投入进去呢？可樱花庄其实还激发了松冈的另一大潜力，也就是他强力的吐槽实力。常看压制田一作品的人应该都知道，他最大的招牌就是超级有梗、快速一来一回的人物对话，而空太几乎是负责了全作近80%的吐槽场面，尤其是跟完全生活白痴的阿姨，也不是真白，还有外星人学姐美笑搭起来，那个力道简直就是连续普通拳，超级好笑。那么好吃。松冈特有的磁性哑声，还有时不时会不小心破个音的特性，反而更赋予了角色一股独特的风味哦。当然对某协会的忠实成员来说，这不更是松冈与爱衣夫妇漫才的起点啊。OK， 那第二把剑王道轻改男主声线 Get， 得到了黑白双刃的松冈，在业界一路殊途猛进的旅程就在这个瞬间开始啦。顺带一提哦，松冈这一年又在JoJo第一季中饰演龙套角色，大家一定很好奇他出现在哪里，答案就是第一话第一友的其中一个小跟班。さすがディオ、俺たちにできないことを平然とやってのける。そこにしびれる、憧れる。代表松冈，严格来说也为圈子贡献了一个九九梗啊。自从接演了同人之后，松冈就逐渐在轻改界扎稳了脚步，一个接着一个饰演了主流商业作品的主角，其中比较知名的就有2014年游戏人生的主角空。空算是松冈首次将他的二刀流并用的一个相当新爆的尝试。从空的身上，你既能感受到同人的耍帅装逼，却也有空太的那种扯破喉咙的爆笑发狂意。来到2015年，松冈接演的后宫男主又更多了，像地下城的贝尔，这算是松冈比较特殊的一个走嗲声软男路线的角色。不起眼的安逸轮野。话说讲到轮野，还有一件有趣的事情可以分享，就是松冈真诚是受原作者丸户史明钦点为动画主角的。你们还记得前面松冈差不多4年前试镜的 Gal Game 吗？那款游戏正是由丸户史明担任编剧的白色相簿2。丸户非常喜欢松冈的声线，所以在4年后亲自选了松冈当不起眼的男主角。同时这一年啊，也诞生了俗称四大名著的
轻改臭作，有绝对双刃，创皇无尽法夫纳，圣剑使的竞咒咏唱，还有伊斯卡伊苏卡，这四部的共同点不外乎就都是轻小说改编，都是后宫番，给人的感觉也都差不多，然后主角没有都是松冈真诚啦，松冈只占了其中的两部，但要是我们加上前面的几位，还有后面的几位，例如2015年空战魔导士，2017年埃罗芒阿老师，那他是真的接了非常多后宫番的主角，可是你要说松冈就真的只会配后宫男主吗？那倒也不是。事实上2014到2018这段期间，松冈接了非常多不同风格角色，只是比较少人有注意到罢了。这边我挑几个来讲一下。首先是刀剑神域的童子，对，刀剑神域第二季里面，同人因为抽到了稀有的男性美人皮，所以整篇 GGO 下来他都是以一个媚娘的状态出现。我们来听一下童老爷他装女生是什么感觉啊。はい、初めてなんです。还算能给过吧。十几之龄的主角药王性平创真，这是松冈首次挑战少年漫画主角。你说松冈的这一部有开后宫，确实也没说错啦。不过总之于创真这个角色上，松冈展现了他能够演爽朗自信帅哥的一面。わかりよ。而且我说真的，十几第一季剧情还没有崩的时候，创真真的是一个很好的主角。おすま。再来是 Relin 的，没错，贝特鲁基乌斯罗曼尼康帝，就是我们俗称的怠惰。我觉得到现在可能还有人不知道怠惰就是松冈配的，这个角色无疑是人家演艺事业的一大突破，松冈完全解除了他脑中的限制器，让自己仿佛是真的脑袋在颤抖一般的激情演出。话说你们从刚那个片段可以看出，这几年下来松冈真诚他人是真的圆了不少啊。但其实哦，松冈这几年圆了这么多，好像是为了发出更稳定且浑厚的声音而做的身体改造。据说啦，他圆圆的一颗底下都是肌肉，这就看你们信不信了。不过人家确实是有被前辈石田章讲过，身体的比例变得很奇怪。最后是游戏人生零的李克。アシエントだ。接续空在这一部饰演李克的松冈，个性一反原本的耍帅耍笨一体两面，化身成为扼杀自己感情一肩扛起人类种性命的领导者。结局这一段李克撕心裂肺的哭喊，或许是松冈有史以来演过最悲壮的一场戏啊，而这也蛮符合这部电影的感觉，真的就是悲壮。另外本作即使是在戏里面，依旧是实现了某些会他们这一辈子希望到眼珠子都要掉出来的愿望，看到松冈跟爱依结婚。好啦，我 hold 这梗已经 hold 了半部影片了，马上进入第五段，松冈与他的声优好友们。松冈真诚的个性十分的内向怕生，而且早期上节目容易紧张，因而经常在一些放送的场合搞冷场，或者出现一些脱线的行为，例如在宣传重要讯息的时候伸懒腰啊，或者节目 cue 到他的时候刚好被水呛到，结果还得靠水濑奇帮他配音才过关的。DVD は現在第2巻まで発売中です。你们要是以前常上 Nico Nico， 看到有人截了松冈的一段放送事故，然后配上了泽野弘之的 UCBGN， 你们就知道唯一神他又展现神威了啊！私が神です。而且人家还有一个对于从事声优这个行业来说最最大的罩门，也就是他的女性恐惧症。好啦，说真的，各位听到松冈有女恐可能会直觉想说干屁啦，成天被一堆美女声优包围工作爽的要死，说什么女恐只是小处能碰到正妹会紧张而已吧，但不是。人家是真的有女性恐惧症，虽然最近实在是因为在业界已经混太久，到时候是熟面孔，一看到五等份的 CD 表出炉，想说啊，这些家伙啊，全部都演过后宫啊，所以稍微有放开一点点。可是，在初出茅庐的时候，每一次到都是女生的工作场合，松冈真的是宛如处于地狱般煎熬的，你们知道。关于女恐的成因，目前众说纷纭，有人说是家庭，有人说是学校，我个人是偏后者啦。总之，在这样严酷的环境下，松冈真诚为自己开发出了一套熟人度量表，从零到五，越高表示越熟。而首先我们要介绍在榜上的，绝对是这一个人与松冈达成命运邂逅的
岛崎信长。是的，我不知道你们在期待什么，总之岛崎信长是松冈在出名前就已经认识的超级好朋友，两个人在片场认识，当时都配龙套，至今为止他也是松冈在业界交情最好的同行没有之一。我一緒に寝てないからね。信長。え、そんなの当たり前でしょうよ。だから一緒に寝てたらびっくりするわ。おはよう。会在公开的场合上用ヨシズグ真诚叫他的，一窝所知只有岛崎信长一个。而且你们在岛崎不在的场合，时不时就会看到松冈犯了他的私藏病，一直提他。松冈主演的《刀剑神域》手游的广告，你也可以看到信长来友情出演。接着是对毛野爱衣，这两个人第一次共演是在神的记事本，至今为止就是松冈共演次数最多的女性声优或者声优。比方说宠物女孩的空太跟真白，游戏人生的空白兄妹，不起眼的轮野跟诗雨学姐，还有刀剑神域的同人跟爱丽丝等等等等。尤其是他们共同主持的 No Radio No Life， 听说玩家兄妹也要搞广播，这档节目更是加深两人默契的关键。这档节目后来也成了被称为松冈爱衣催婚协会的组织的入教圣经，因为共演的次数实在太多了，因此爱衣成了少数有办法控制住松冈不搞出一些奇葩行为的人。因为多いので、割ともう大丈夫です。どうぞ。也是松冈屈指可数可以正常交流的女同事，但是呢，这两位他们私底下是否有好同事以外的关系呢，终究是不得而知。所以我们还是得有那个辨别虚实的能力，就是两位后面找到各自的幸福的，一定要好好祝福对方，好不好？最后是佐仓绫还有内田真理，这些人是松冈共事比较久的同行，像内田是松冈养成所的同班同学，而佐仓他是松冈同事务所的同期嘛，各位都还记得哦。在初次见面同期会的场合上，松冈还问了当时差七岁、年仅15岁佐仓绫音说：“人生到底是什么啊？”后来被算进松冈众多著名的迷台词中的其中一句。可是最厉害的还不在这里，于 GA 文库用来宣传的一档网路节目 Sakura Tochida no Gangan GA Channel 中，松冈真诚创造了爆量传奇的迷场面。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スワイプ松岡です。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スワイプ吉次です。虽然我觉得一半以上都是节目效果啦，不过还是很好笑。话说这档节目在 YouTube 上可以找到哦，有兴趣的记得跳过去看。一般来说我讲声优的时候是希望尽量 focus 在主角身上聊的啦，不然的话真的会没完没了。可是因为松冈真诚他跟其他声优同行的互动实在是过于有趣啊，所以我真的不得不特地切出一个环节来介绍。这样来到了近代，松冈真诚的演艺事业已经来到了一个稳如磐石的境界，后宫男主2020无两份的花嫁，2021青梅竹马肯定还是有在接，不过其他类型的角色也是有持续的在增加，其中最著名的案例用膝盖想也知道是鬼灭之刃的伊之助了。衝突模型誰も俺を止められねえ。伊之助是山林中与野兽集长大的原始人少年，不谙世事，然后情感表达也十分的天真。松冈这一次跟以往不太一样，用一个掐紧喉咙吸吐气更加粗野的方式来呈现伊之助他猪突猛进的感觉，就像是一只真的野猪一样。第二季伊之助松掉了自己臂关节钻地洞的场景，既展现了他意外柔软的身段，对松冈来说呢，更是一个横跨30年3岁被老妈双手摆脱旧的死尸级浮现回首。过了13年，回首松冈真诚的声优之路啊，你们可以看到人家的职业生涯早期可以说是出奇的戏剧化，破天荒的家庭背景，宛如晨间剧八点档的城市追梦，令人心碎的期待落空，还有最后真的就是压线合格的惊险结局，一切都是如此的像虚构故事，但这却是人家真真实实每一分每一秒都努力活过的精彩人生。可是他也不像一般声优在入行后的四五
五年为了突破一开始多元发展发片当歌手上节目当明星之类的，松冈真诚到今天都还是非常专注，甚至可以说固执的坚持在动画声优这条道路上，这让他的定位对某一部分人来说是可以奚落嘲笑的。可是也许在经历了如此千钧一发的安全上垒后，像这样的安定反而才是他最梦寐以求的也说不定啊。还记得前面松冈他人生第一个得到的有头有脸的角色御守喜祥太吗？虽然初登场的时候有蛮多反弹的声浪，但是这几年随着偶大 IP 的开发，祥太跟他另外两位团员最终还是有在 Sidem 这条分支中抓到新的机会，五年后还成功站上舞台表演了，当时松冈就有留下感动的泪水哦，可惜还是没有后空翻。后面还有一些 Sidem 的场合，松冈讲着讲着也是有掉眼泪，从这里就可见对人家来说，光是能进到这个业界就是一件多难能可贵的事情。最后我只想讲一句，比起所有他配的后宫男主角，松冈真诚本人才是最有魅力的。好，今天的井川一声优谈 EP3 松冈真诚篇就到这边，我是井川一。从这集开始，我会把我撰稿时参考的资料全都放到资讯栏里面，有兴趣的朋友可以亲自去读一下。下一集呢，我觉得我不做毛衣是真的说不过去啦，我们下部影片见。